好了，今天我们来看一个镜头啊，这个镜头是网友寄过来弄的啊，它这个是里面有那个一个印子啊，就是那个斑啊，它这个可能是浸过一点水或者是受潮了啊。我们看一下这边能够看不看得到啊？来看一下啊，我们先把这个底部啊这个打开啊，它这是一个索尼的 EF 卡口的，好像是啊，这个是一个这个镜头，我们把这个拆开看一下，这个好像是有一点水渍在这里啊。好，我们先把这些螺丝都拆掉啊，我们拆掉看一下怎么能够分解到就是它就是有印子的那一块啊。我们把它给擦拭掉啊就可以了。这个镜头的话，说实话也是第一次拆啊。这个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擦的时候发现这个擦了一下，有一点点擦到了，但是最主要还是在它的后面啊就没有擦到。我们还得更深层次的一个拆解啊，才能够拆到它那个位置。这一个是它的一个镜头的一个主板啊，它这些什么对焦啊，什么这些控制都是在上面啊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研究一下怎么拆啊。来看一下，这是镜头的正面啊。这个下面它也有几颗螺丝啊，也得把那些螺丝全部拆掉。这个一共是3颗螺丝啊，然后这是一个对焦环啊，对焦环就拆掉了。我们来研究一下怎么拆啊。它上面有很多齿轮啊，就像齿轮一样啊。拆掉它这个镜筒啊，这个东西刚开始拆的时候都没太注意啊，这东西这拆了很久啊，然后才把它给搞定啊。然后我们把这个拆掉，然后你看，这是它的一个光圈啊，你手动去拨它的话，它也会动啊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很爽，是不是？看着还不错啊。然后就是出现的问题就是这上面了啊，就把这个擦干净啊，然后装上去啊就可以了啊。这个东西过程的话就有点久啊，所以说我就用延时的一个拍摄方法啊把它拍了。好，最终来看一下结果啊，来看一下，已经看不到那个印子了啊。好了，本期视频的话就到这里了，有喜欢的小伙伴可以点赞关注啊，有需要的小伙伴也可以选择寄修啊，这里的电子产品都在维修的。好，